Grandmother,给我买几包烟吧。去，嘴巴吐出来，不吐你不让吐你又要干嘛呀？奶奶，我不抽烟，我玩的，那个可好玩了，我让你看一下啊。叫我干什么呢？还是叫你干什么臭事吗？不是你让我奶奶给我买的这一款，不。奶奶，你看，就这个五彩斑斓的烟卡，这个可好玩了。你看他们都有，就我没有。你给我买几包烟吧。这玩男生玩的东西，不是玩女生的东西，不给你买，不给我买吧。不买我就要。哟，小心睡凉了，给你拿个被子吧。不给我买是吧？我带你上学。小花，别生气了，要不咱自己捡吧。快吃饭！我不吃了，早上节食，因为没有烟卡玩。等我妈回来发现我瘦了，直接找你。来，你先捡的，走。哎，又一个！哇，奶奶真好，奶奶真好。上云。